小黄狂按喇叭、闪远灯，就是要逼前车往前开，跟着塞进车阵里。入口进坑啊！气炸喷骂，驾驶超无奈，因为前方车流回堵，要是往前开，灯号改变时，自己将塞在路口，反倒成为违规者。你驾照怎么考的？入口进坑啊！还过？驾照怎么考的？我说过去要打到人的过，阿爸你没啊？罚单你要过吗？被罚单要过是不是？前车驾驶气坏了，趁红灯下车理论。上周六下午，台北市士林中山北路车多，前方问奖避免文林路口拥塞，刻意没往前回堵，后方问奖不仅没概念，还回呛：“就是驾驶小，我才被吵死啊，因为你有停止啊。”影片播网，网友直呼这就是拿免税及补助买小黄的嘴脸。路口超人，你拯救了塞车的路口，谢谢原po帮忙教育。根据道交条例第58条，路口没净空确实可开罚最高1200元，但前车驾驶车道上暂停吵架，恐怕也违反道交条例第43条，最高可被开罚36000元，罚更重。前方驾驶虽然正义感爆棚，但是路中间下车对呛，不但违规，更危及自身安全。记者张志明采访报道。